咳嗽不用甘草片，记好一个土办法，止咳又化痰。不管你现在有没有咳嗽，这条视频都请你认真听。要是你的咳嗽反反复复不见好，但又分不清是哪种咳嗽，可以试试用1颗大蒜、1片生姜、1块红糖，加水煮开后转小火煮10分钟，煮好后放温热喝，坚持喝3天。这个方法能温肺散寒，用于受凉后引起的感冒咳嗽，可以试试这个方子调理。大家都记好了吗？